李少卿，这就是坊间传播的前朝的藏宝图。既然当今圣上如此渴求，我就把它送给他。你带回去告诉他，前朝最大的宝藏就是江山稳固，百姓平安呐。我们没能守住天赐的宝藏，还请传到圣上手里，一定要多多的珍惜。江山稳固，百姓安居。代卿，托你吉言。启禀陛下，经此一役，那几个人之间的关系已成了默契，包括公孙四娘对李治的态度，也似乎有所缓和。哦，在庙里的时候，有数次机会。他可以对李治下手，却迟迟没动。臣以为，勇悍如他，也被李治的诚心和善念打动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几个年轻人已经可以委以重任，替朕办真正的大案了？陛下英明。那好，开门，放虎。臣遵旨。老爷，您看这天上月朗星稀，今夜又有一颗长星啊！这1个月内，已经有5颗长星出自东南，此乃不祥之兆啊！哦，老爷，啊，孙仲啊，你去看看少爷睡了没有？是。老爷，公子呢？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，大志，大志。知道吗？昨天晚上，陈家公子死了。哪个陈家？药商，陈佑昌家。哦，你说，会不会是他家卖了假药，引得仇家上门？哎，我还得告诉你啊，陈家公子那死法，可真了不得。那你可得快说，怎么个了不得法啊？听人说呀，是他自己剖开肚子，死在房间里。哎，你等会儿，剖开肚子啊！哎，我看过一本书啊，是蓝宇笑笑生写的《熏怪录》啊，他那个第1篇写的跟你说的一模一样啊，你太神乎了那个。哎呀，吃饱喝足了吧？走，萨摩呢？慢走。萨摩呢？三炮，萨摩多罗。
走吧。各位官爷，官爷请，请。死了有5个时辰，看样子致命伤就是腹部的刀伤，肚子被剖开，凶器应该就是他手上的这把匕首。这么说，这是自杀呀？若是自杀，用找大理寺吗？据陈友昌所说，死者昨日还说要去蜀地游历，怎么可能当晚就自尽？没错，尸体口张、眼睁、发结松散，他杀的可能性比较大。至于详细的死因，还需要运回大理寺做进一步的检验。写的什么啊？长星横天，必有灾也。次日，书生手持利刃，剖腹死，盖灾星或人也。对上了，对上了呀！对上了。死者死法跟书里一模一样。我早就听过这个蓝雨笑笑生血之怪，近期来颇有些名声。第一个发现尸体的人是谁啊？是小的。回官爷，正是小的。昨天晚上是什么情况？昨夜，我家主人从外面赴宴回来，小的与主人回房歇息，只见一颗斗大的长星从东南划过。挑重点的说。啊，回官爷，我家主人好像知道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一样，叫小的去少爷房间看看少爷睡下没有。小人看见少爷的房门虚掩着，推开房门，只见少爷伏在岸上，满地都是血啊！这一定是灾星上身了呀！那你昨晚最后见到陈南之是在什么时候？我家主人出门以前，少爷就进屋说要自己读书，就一直没有出来过。哦，哎，那你们家主人还有你们家小姐呢？他们在哪里？我家主人受惊过度，现在还在房里休息。小姐前日得了郁症，一直卧床。这少爷的事情，小的到现在都不敢跟他讲。主人，官爷，千万要给小民做主啊！你们家公子平日有什么仇人没有？南之平日就不爱打理生意，交往的也都是些书生。要说仇人，最多也就是诗文上纷争罢了。我看陈南之桌上放了一册《凶怪录》，你之前可曾见他读过此书？小民以为志怪传奇都是些不入流的东西，况且这神神鬼鬼不好招惹，所以往日都不许南之沾染这些东西。你可相信鬼怪上身的传言啊？南之不会是罢了。南之啊。
你先回房休息，我们再四处看看。是。孙忠啊，留下来好好招呼几位官爷。是，主人。那边那位书生打扮的人是谁啊？哦，那位是小姐的教书先生，姓柳。柳先生，请您过来一下。柳先生怎么来了？柳延怀见过官爷。这位先生年纪轻轻就做了教书先生，想必一定文采过人吧？官爷高抬，小人在家中种过秀才，只因家贫无缘在世，便留在长安做了教书先生。柳先生与少爷有过交情，是少爷力荐柳先生留在陈家的。哦。熊怪路，城中最热的，看一看啦！熊怪路，城中最热的。哎，老板，这本书很火吗？那还用说吗？陈家公子一死，今儿早上卖了100多本了。哦，这个蓝雨笑笑生是何方神圣？这个蓝雨笑笑生可是个神人呐，笔法简洁锋利，故事曲折骇人。最重要的是，没人知道他是谁。哎，我都说这么半天了，几位不来一本吗？既然有了，那再看看别的。这书哪里印的？扉页上写着无涯书局。走，到无涯书局玩玩去。这是今天整理出来的戏目，一共5篇，您看一下。来人！大理寺办案，把你们掌柜的叫出来。官爷请稍等。几位官人有何贵干？你就是书局掌柜的？哦，不，小的只是一个管事。那你们掌柜的去哪了？掌柜的8年前去世了，将书局留给了邵掌柜。可邵掌柜天生爱玩，半年前出去游玩，一直没回来。现在书局由我来管事。可听说要伤陈家公子之死？哦，有所耳闻。那你可知道，陈公子的死法和你书局印的《凶怪录》中一则志怪故事一模一样？小的明白几位官人的来意，只是书局只负责挑选和售书，蓝雨笑笑生与书局之间向来只是书信联系，从无当面往来，从无接触。官人们如果想接着查案，可以去风华楼问问。那几个写传奇和戏本的书生，都爱在风华楼谈天切磋。小的这边忙不开，先行告退。三炮，萨摩呢？啊，不知道啊。来，萨摩，你是过来办案，还是过来开小灶的？就是啊，好歹分我2口啊！哎，自己买去。找才子切磋这种事情，你们俩去干不就行了？等我吃完这碗面呢，我就看看双叶验尸验的怎么样，然后就叫他上店里吃饭。吃饭？你这不是吃饭的吗？吃2顿不行？哼，撑死你啊！老板，再来碗牛杂。就你这饭量，皇上都养不起啊！哎，谢谢啊。有什么发现吗？我已经检查过了，致命伤就是腹部的刀伤，但是它是什么？如果是自残的话，会因为腹痛
入刀口深，出刀口浅。但如果是他杀的话，配合一下呀，他就会拼命的挣扎，伤口必然是深浅不一。可是这具尸体上的伤口也未免太过平整了。那会不会是他死之前被迷晕了？正在做检测呢。稍安勿躁啊。防火防盗，小心火烛。娘子，是我。快来人呐！出事了！快来人呐！出事了！闪开！闪开！闪开！哎呀，李少卿啊，您总算是来了，您快看看吧，来看看。早上我来服侍我家小姐吃药，可是她好像没气了。怎么这么香？你们小姐平时都点这样重的熏香吗？我们家小姐身体不好，从来都不爱点香。尸体没有一点伤口，难道是中毒？哎呀，到底是谁对小姐下如此狠手啊？哎呀！万子，不许进！让我进去！别拦住我！万子，万子，出去！让我进去！万子，不许进！再敢胡闹，我就把你带回大理寺。有女子夜难寐，行至院中，遇一男子俊朗有异象，情生随好合。每日4经，两人房中相会，长此以往，女子欲偏乏，终卧床死。盖狐仙摄魂也。狐仙摄魂？狐仙摄魂，你们听过没？啊，行了，你们在门口吵吵打扰大人办案。行，散了，走。真是，哎，大人，对不住。大人，这间就是柳先生的房间。哎，怎么乱成这样？哪有读书人的样子？那小子果然有问题。柳先生，麻烦你跟我们回趟大理寺。我们在你房间里找出了凶怪录的草稿，不管怎么说，你都脱不了干系。你们是怀疑小生是凶手了吗？柳先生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叫你蓝雨笑笑生啊？
哎呀，得亏啊，抓到了这个蓝笑笑啊，不是蓝雨笑笑生，要不然啊，他还躲在府里，多危险啊！啊，这不愧是药商啊，这身上苦不拉几的。这凶怪录有好几10章，要是每章都这么死一个人，那长安城还不得血雨腥风啊？那个柳延怀带回大理寺，还再审一审。哎，还审啥呀？就是他。哎，怎么呢？走吧。哦。请，1日3次，按时服药啊。好，谢谢老板。行，慢走啊。哎，老板，问你个事儿啊，昨天是不是有个书生模样的人来你们这儿买药啊？哦，确实有这么回事。哎，他买的什么药啊？这病人的隐私，我怎么能随便？懂。可以讲了吗？哎，不瞒你说呀，那个书生买的是……柳延怀，你与陈家姑娘私通，却被陈南之发现。看你不过一介穷书生，他当然会阻止。于是你便暗起杀心。为了掩人耳目，你便用书中的手法杀人，造成一种志怪杀人的假象。但你没有料到的是，陈家姑娘发现了你的秘密，所以你只能将她一同杀害。这凶怪录是抄自你的戏本，还有谁会比你更清楚里面的作案手法？官人，小生真的是被冤枉的。你可知道，陈家姑娘已有2个月的身孕，她的头部被插了一根尖细的银针，此乃死因。你手段何其毒辣！柳延怀，你可知罪？柳延怀，你可知罪？来人呢？来了，来了。这都要结案了，你怎么才来啊？这个柳延怀根本不是凶手。什么？官人，小生真的没有杀人啊！你的推论是没错，可是其中有一个地方错了，所以整个推论都是不成立的。这是当时柳延怀去药铺抓的几味药。当归、白芍、艾叶、厚朴，这是安胎药的方子。安胎的方子。我和婉在是真心相爱的。昨日我见你从张家药堂出来，就觉得好生奇怪。明明陈家就是最大的药商，何必要跑大老远到张家药堂去买药？婉在，他想让我买打胎药，可那毕竟是我们的孩子，我实在不忍心。那凶怪录是怎么回事？我原名柳延怀，1年前来到长安，化名柳叶刀。你说你是柳叶刀，那蓝雨笑笑生你可认识？陈南之，他就是原先的蓝雨笑笑生。他用我的戏本改成一篇志怪，一举成名。我自此封笔，他却再也写不出来了。于是，他在我回乡之前找到了我，给了我一笔钱，让我留在他家，为他做代笔。那你化名成蓝雨笑笑生，写的东西是怎么交给书局的？写完了，先给陈公子看一眼，没什么问题，就让孙管家送到书局去。我从未听过有人愿意为剽窃自己作品的人代写。小生自然是有难言之隐，家母病重，急需用钱。我原先对他是心怀怨恨，可我与婉在情投意合，便不再计较这些陈年旧事了。这也只是你的一面之词。即使你不会杀陈婉在，
但你杀陈南之的动机还是有的，而且你还没有不在场证明。那天晚上我在晚在房中陪他，昨天晚上也是，一直待到4更。我可以对晚在发誓，我真的没有杀陈南之。即便如此，你现在也脱不了嫌疑。来人，先将柳延怀收押。大人，草民冤枉啊！我可以对天起誓，我真的没有杀人。大人，我总觉得这柳延怀不像是凶手。你是在质疑老大的办案水平喽？如果这柳延怀与陈家小姐是真心相爱的，按照他的说法也能说得通。而且柳先生面相和善，并不像是面相。死人玩多了，该相面了是吧？切，你也不用摆我啊。这样，那你说说，除了这柳延怀，谁最像凶手？这好了好了，看你们愁成这个样子，把那个柳延怀交上去，不就什么都完了吗？第一桩是仇杀，第二桩是情杀，没有人会在意什么打胎药、保胎药这种东西，谁会细细追究啊？动机是什么呢？谁会希望这2个人都死呢？如果这柳延怀不是凶手，那么这2天我们被真正的作案者在牵着鼻子走，以为这个写凶怪录的人和这个案子有脱不了的关系。这凶怪录依然很关键。假设柳延怀是清白的，那么凶手能够用凶怪录去诬陷他，说明凶手知道他在写凶怪录。还有，柳延怀说昨晚他在陈婉在房间直到4更，所以凶手是知道他是何时回房的。所以我觉得凶手就在陈家。还有另外一种可能，就是跟凶怪录有关，也有可能是乌鸦书局的人。哎，司令啊，你认不认识乌鸦书局的老板？你帮忙打听一下呗。包在我身上。您来了，多亏了您，我们家公子和小姐才能死得瞑目啊！你家主人最近可好啊？老爷在房内歇息，大人请在厅堂稍待片刻。啊！有贼！大人，大人先留步，我去看看什么情况。快去快去！站住！来人呐，抓贼呀！还是长安好啊，茶闻着都比别处的香。子苏来了。子苏，我前几日出长安帮内的办事去了，听说你们最近在查一个志怪杀人的案件，一回来就先来这儿了。来得正好，我们前2天查到的线索全都断了。我今天呢看到陈佑昌，他家里有一个那么大的灵芝，然后呢他还跪在蒲团上，对着大灵芝，嘴里面念念有词的，好像在祭奠什么似的。哎呀，那个陈佑昌一连死了1双儿女，那人家在家里祭奠也很正常吗？他多可怜呐！他家里没有厅堂，他干嘛不去那里伤心呢？再说了，哪有父亲跪拜自己儿女的？
还偷偷摸摸的在祭拜，一定是另有其人。哎，不过你刚才比划那个灵芝也忒大了点吧？是吧？啊，我就跟萨摩说嘛，要真有那么大灵芝，早就成精了。你肯定看走眼了。真的有这么大灵芝啊？子素，你说说看，你有没有见过这么大灵芝啊？我倒还真听我爹说过，京城有这么大的灵芝。真的？但是好像早掉江里，无处可寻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大概20年前，鲁郡有2个采药人，一个姓周，一个姓陈。2人一起在深山采到一颗大如铜盆的灵芝，就立马通知知县上报朝廷。朝廷就让他俩把灵芝送到长安城。谁料途中遇到水匪，周家人全家都死了，陈家人都是侥幸逃脱了。又是姓陈。那寨子后来破了吗？没有记录。那陈家后来怎么样了？不知道，大概继续回去采药了吧。那你说这灵芝怎么会到了陈佑昌的手里呢？说什么呢？这么大个长安城，有几颗大灵芝很正常。大灵芝虽然是稀有药材，但陈佑昌人家是大药商啊，大药商有大灵芝，很奇怪吗？大药商有大灵芝不奇怪，可是没事拿个大灵芝出来拜，这肯定有问题。这个陈药商确实有问题。你们聊什么呢？聊个大灵芝。什么大灵芝啊？要你管。哎，四娘，这陈佑昌是哪里人？鲁郡的。那他原来是做什么的？不知道啊。哎，朝廷命官也是人呐，不带这么欺负的啊！哎，这么看，当年的水难另有隐情。我看这个陈药商确实有问题。快！官爷请。哎，干嘛呢？你俩门口守着。你家主人在哪儿？请跟我来。官爷，请你们一定要保护好我们家主人。放心吧，有我呢。啊，请。关门关窗，防偷防盗。大仙在上，保佑子乔之源脱胎转世，永登极乐。啊！大仙在上，保佑子乔之源脱胎转世，永登极乐。大仙保佑！老爷，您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没事。那您有事儿，您就叫我。好。二位官爷，辛苦了。我查到一件事，这无涯书局的老掌柜曾经收养过一个姓周的男孩。周家？难道是被害周家的后人？单知道一个姓，并不能确定男孩的身份。你可知道他名字？他叫周知远。
哎呀，各位官爷，今天晚上天气特别凉，小的特地备了一点热汤啊。这喝了热汤啊，身子就不凉了。快，趁热喝了吧啊！趁热喝。说是这老掌柜死之后，这姓周的就继承了书局，但现在整个书局里都找不到这个人，只有一个姓常的管事与他来往。主人，是我来给您送鸡汤来了。进来吧。啊，是。等一下，孙仲进府有多久了？半年前。不好！主人，您感觉怎么样啊？我有点头晕。孙仲，你要干嘛？救命！救命啊！不要再枉费口舌了，外面的人都已经被我解决掉了。孙仲，我扪心自问，我在府上对你不薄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陈有昌，我今天非得挖出你这颗黑心不可。原来是你！你为什么要灭我陈家满门？那你说，20年前，你为何要对我周家痛下毒手？求你死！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我今天要不杀了他，我就不姓周。志远，你怎么没死是吧？陈有昌，当年你为了灵芝，你设计杀害了我的全家。幸亏我的爹娘将我扔到江里，我才逃过一死。后来被我义父捡到，把我抚养成人。半年前，你那个臭儿子动了你的宝贝，到了书局，想用它收买我。碰他那本狗屁不通的小说。常管事把灵芝拿出来，我就认出来了，他就是导致我家破人亡的东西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我报仇的机会来了，我也要让你尝一尝家破人亡的滋味，然后我再亲手把你杀了。这么说，你认罪了？这个姓陈的东西，他才是最大的罪人。够了！如今你们都命案在身，来人，把陈有昌抓起来。是。我敢做敢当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为什么你们偏偏在这个时候出现？你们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出现？你一定很奇怪，自己究竟在哪里出了错误？其实，你每一步都是错的。事发当夜，你第一个进入犯罪现场，在那种情况下，若想查看死者腹部的伤情，绝无可能绕开血迹，而你却衣着如新，这就说明你一开始就存了心，刻意要摘除自己的犯罪嫌疑。另外，若按常理，死者中刀后，身前的血迹应该以腹部为起点呈喷射状态，然而现场并非如此，血迹走向均匀，可见是被杀后搬运至此，从腹部伤口缓慢流淌所致。另，血迹喷溅在书稿上，而书桌上却一滴都没有，可见此处并非第一犯罪现场。显然，凶手试图把犯罪线索引向凶怪路。当我提及鬼神作案时，陈有昌惊恐万状，而你的神情却略带自得，是以为我们入套了吗？柳元怀出现时，
你第一时间向我提及他与陈南之的交集，迅速把犯罪线索引向了与你无冤无仇的无辜者。随后，陈婉在的死亡现场，尸体毫无伤痕，可能是他杀，也可能是暴病。在仵作确定死因之前，又是你第一个跳出来说，到底是谁下的毒手？这就说明你早已知晓陈婉在的死因。我让他们抓柳元怀，也是为了让你放松警惕，继续作案；派兵进驻陈府，也是为了逼你早点动手。我之所以一直没揭穿你，就是想知道你真正的犯罪动机。你作为被老掌柜收养的儿子，接管了乌鸦书局，又碰巧碰到了陈南之的书稿一事，所以你就阴差阳错地找到了当年灭门案的线索。于是乎，你改名换姓进入了陈府。根据无涯书局的场管事说，邵掌柜半年前出门游历未归，你来到陈府也正好是半年前，这未免太巧了吧？根据柳元怀所言，他每次写好书稿，都由你亲自送往书局。而场管事却说，雨兰与笑笑生只有书信往来，从无半点接触。命案当前，一个书局的管事冒险包庇一个药店的下人，这也未免太诡异了吧？你为了复仇，竟然把无辜的柳元怀也卷进来，其心何毒，其罪当诛。带走。是。走。没想到被一个客栈的杂役给看破了。老天爷不开眼呐！哼。哎，你知道吗？乌鸦书局出事了，我听说了。乌鸦书局的邵掌柜和药商陈佑昌被当街斩首，也真是天道循环，报应不爽啊！为了一颗灵芝，死了那么多人，这哪里是仙草啊，明明就是妖草。人死不能复生，想必陈家小姐泉下有知，也不愿见你在此买醉。这些天陡生变故，我一时还没有回过神来。我给你在翰林院安排了职务，负责看管藏书阁，拿的钱可能比陈南之给你的少一些，但你可以看里面的藏书，我想对你的写作会有些帮助。真是有劳李大人费心了。有点意思，想不到这小子是菩萨心肠啊！哟，看上了。有些人呢，只能远观，离得太近，小心把自个儿给烫了。烫一下也不会死吧？关公杀人了！关公杀人了！
三胖，你怎么看？老大，死者浑身是血，一片狼藉，说明他跟凶手搏斗所致。依我看，这是入室行窃被发现，凶手狗急跳墙，杀人灭口。行窃？何以见得？请看，家具东倒西歪，说明和凶手搏斗时间很久。以死者的身量来看，凶手必定不是高大威猛之辈，半夜入室，身材瘦弱，不是强人，定是偷。有长进，但是不得其法。另有隐情？哪有什么隐情？少卿是给你留面子，你低头仔细看过了？看什么？当然是脚印了，还能有什么？除了邻居的脚印，还有谁的？好像这刀……关公显灵所为。双燕，勘验一下尸身，查明死因。少卿，死者的指甲里面有大量的皮屑。关公的皮屑，哦，那我们拿回去点儿，回去供着吧。关公显的是肉身，还是法身呀？法身。到底是肉身还是法身呢？这问那没用，这不明摆着吗？肉身。妈，我说的是，凶手与他搏斗的时候被抓伤，那不就好办了吗？这些皮屑不一定是凶手的，就算是凶手的，也不全是。你们看，他的颈部有大量的抓痕，他抓伤的很有可能只是他自己。关公显灵，一魂夺魄呀，那这案子就破了。破了呀！真的，你想啊，他和凶手搏斗，没有假释，只有你的。关公的刀伤了他。关公啊，关公显灵了，破了呀！破什么了？怎么就破了？谁破了？黄三炮，我要你有什么用？清场！大理寺办案，闲杂人等一律逐出。大人，他不能走啊，他是他的邻居，是他发现尸体的啊。我说你出去。按武德律，这杀人罪按律当斩，知情不报以从犯论处。报与不报，你选一个。哎，我官人饶命啊！哎，官人饶命啊！小的是怕不说得罪您，说出来吧，会得罪关老爷的。我们老爷可比关老爷不好惹啊！哦，那小的说。昨天夜里，小人都已经睡下了，突然听到隔壁苏秀在家里有桌椅被撞倒的声音。小人本以为是他家娘子回来了，俩人又吵架了。小人就想着去看看热闹，啊不，是去劝劝架。他娘子人呢？好像是回他娘家了。他二人经常吵架吗？没错，经常吵架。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我记着，打他娘子过门就这样了。不过吵归吵，倒也不记仇。每次吵完以后，两个人又恩爱的不得了。接着说，你出来的时候都看到了什么？
苏秀才家里点着蜡烛，小人就隔着窗户看见苏秀才一个人的身影，在房间里边撞来撞去，反正就是到处乱撞。这房间里也没有别的人呐。现在想起来，还是这位官人说的对，这位官老爷附体了。你看，那你出入的时候就没看到什么人吗？没有，小人进去的时候就看见苏公子已经躺在地上了。哦，还有那把关公的刀，沾着血，就掉在旁边了。对，就是这把，对，就是这把刀。先下去吧。谢谢官人，谢谢官人。老大，我调查过了，这个苏秀才呀，只是读过些书，弄些酸文假醋的事情，也没有考上个秀才。所以说这大伙儿开始只是挤兑他，管他叫秀才，叫着叫着呀，也就叫开了，啥也不是。他一个读书人，在家里供关公干什么？这个苏夫人啊，是赵校尉的独女，是习武世家，所以说呢，这供关公啊，可能是从他娘家带过来的习惯。通知过苏夫人了吗？我已经让人去了。你说说，这最近哪来那么多奇怪的案子？这以前查案子吧，那好歹还给点辛苦费，现在接案子呢，只见着案子，一个子儿都见不着啊！给钱了呀。所以呢？在我这儿啊。我没了。没了。你要这样想，你呢就是无业游民，之前呢也没有工作。你呀，除了吃还要住，所以呢，你帮我工作，我给你提供这些非常公平。但是你现在没有工作。可是我从来都没有说过拿那些钱去付这些吃喝。再说不是说好了要两人分账吗？按照你那种分账的方法呀，老娘这店早就被你吃空了。这赔本买卖我不做了，你自己跟他们解释去，就说我不在。四娘，萨摩人呢？萨摩呢？萨摩呢？哦。谢谢你的茶。我去！既然人已经找到了，那咱们就出发吧。去哪儿？办案。不是已经办过了吗？苏秋的妻子今天早上回来了，你不想去问问吗？哎呦，肚子突然好疼啊，去不了了。区小伤无妨。萨摩兄素来嫉恶如仇，急公好义，就是太过自谦了。没时间跟你自谦了。我每天跟你们这么办案的话，耽误我干活好吗？四娘已经收了钱了，她不会怪你的。为什么不能直接给我呢？给都给了，不好往回要的。哎，你叫什么味儿啊？还有上次的钱，你这怎么叫见利忘义？你把我给卖了你！喂，
镇威校尉，一个从6品的武散官而已，倒算不得什么武将世家吧。散官也是大唐命官。那赵校尉是个攀援富贵之人，怎么会让自己的女儿嫁了个考不上秀才的穷小子呢？哎，说的一点没错。我听说啊，因为这个事儿，赵校尉的女儿已经跟他断绝了父女情。为什么？听说这赵校尉啊，妻妾不少，却只生了这么一个女儿，取名思南。因为没有儿子能替他博些军功呢，所以便想嫁女联姻，攀个权贵。因此打小啊，对这女儿特别宠爱，都给惯坏了。嫁女联姻，这也太狠心了吧！就是，只怕你父亲也早有这样的打算吧。我累了，我要喝茶。唉，联姻有什么不好啊？我还想有人给我牵线搭桥，让我连一个公主，从此我就吃穿不愁了。来，子苏。三胖，接着说。哦，对了。后来啊，这个思南姑娘就喜欢上了苏修，非要嫁给他。可是这个赵校尉啊，死活都不让，非让她嫁给那个已经许了婚的人家。结果呢，这个思南姑娘就说她自己有了身孕，所以这个赵校尉啊就特别生气，从此给她赶出了家门，说今生再也不见。那他孩子呢？哎呀，假的，哪有孩子啊？这夫妻俩到现在都没个孩子。那按照邻居的说法，说苏秋娘子不是回娘家去了吗？最惨的就是这个，她不是回娘家了，而是被苏秋给休了。休了？休了？啊！哎，不是说回来了吗？人呢？苏夫人回来没进屋，直接去后院了。上后院去了，好像。啊！这个房间从昨天就一直这样吗？是。那这些杯子从昨天一直就摆在这儿吗？嗯。把这个杯子带回去，让少爷检查一下。是。你是苏夫人吗？是，我是。槐花？哎，我们是大理寺的。你们能不能告诉我，我的相公究竟是遭了什么样的毒手？案发是在昨夜，当时你在哪？你们是在怀疑我？你对外称你是回娘家，可据我所知，你跟娘家早就断绝了关系。我实在是无处可去了。昨天夜里，我一直在大安坊一家叫齐信阁的客栈里。三胖，你去齐信阁核实一下。是。哎呦，那你们是为什么要闹到让他休了我？苏秋他和有夫之妇私定了终身。他为了讨那女人欢心，才狠下心来休了我。我不像他，我这一生只爱了他一个。这棵树有什么特别的吗？这株花木是我刚嫁给苏秋的时候和他一起种下的。那时候的小树苗都已经长这么大了，如今花木还在，可他的性命还有我们之间的感情再也回不来了。
老大，我找齐溪阁掌柜问过了，昨晚赵思南确实住在那儿，一直没出来吗？是，夜里一个人叫了一桌子菜，边哭边喝酒来着，怎么劝都劝不住，还招来一帮图谋不轨的小混混，还是老板妻子帮他出头。那女子的情况，你了解多少？她是个有风韵的女子。你跟她相识吗？是致远书斋的少奶奶。书斋？前段时间家里有些困难，苏秋就拿着她手里的几本古书去书斋卖。因为想卖个好价钱，她就时不常的去书斋，同掌柜的说话。几次下来，两人便相识了。那书斋的掌柜没有察觉吗？可是你们家怎么会供奉关公呢？赵府向来就是供奉关公的。我嫁给苏秋的时候，那边已经同我断了关系，所以什么嫁妆都没有。是待我的乳娘偷偷地把这尊关公像给请出来的。她说，这原本就是我爹娘给我备下的，既然同赵府断了关系，往后的日子要是难过，就全靠关老爷庇佑了。这么说，真是关公开了眼，帮你杀了负心人？别碰到，他会显灵的。